寿丰乡农会的国宴西瓜，在宅经济的效应之下，已经连续两年创下开园不到十天就销售一空的佳绩。然而夏至刚过，代表今年的夏天才正要开始，寿丰乡紧接着在国宴西瓜之后推出同系列国宴品牌的国宴梨，也就是要揪梨来宠坏您的味蕾。寿丰乡农会历经十多年的辅导改良后，推出严选国宴品牌系列的国宴梨，口感与品质不逊于日本品种，属于种植难度与成本都相对高的平地高阶梨。那前一阵子又是这个阴雨绵绵，造成我们讲在接这个梨穗的时候，发生一些我们讲的就是迷害的问题哈，就是造成这个接梨穗，然后突长，然后造成这个梨穗重新要再接过，所以我们现在寿丰地区这边种出来的国宴梨有分两个这个采收的时段，就是现在这个时段哈，是我们吴老板这个国宴梨采收的时段是第一刀，第二刀的部分就是我刚讲，因为受到这些阴雨的这个关系，他们再去接第二波的这个梨穗，所以大概在我们讲的大概在七月初七月中以后才会有第二刀的这个国宴梨的这个出产。国宴梨通常在农历过年前进入接穗开花期，如果遇到天气太冷或潮湿下雨无法顺利授粉着果，就十分容易影响到当年的收成率。进的花穗都是以外国外进来的，都是上面再是有横山里去接的，所以说叫高阶里。那你什么品种接出来就是哪一种的品种。现在我们在寿丰里面以最好吃来讲是黄金里是最好吃的。国宴梨以黄金梨的品种为主，果园区靠近中央山脉，温度以及湿度都适中，通常也建议大家连皮一起食用，将会更有风味。这个好吃很多，又清甜，然后又有那个梨子的清香味。寿丰乡农会总干事黄启祥表示，今年初春受到寒害影响，导致高阶梨的收成量锐减至去年的四成不到，六月底为今年产季的首波收成，想要尝鲜的消费者动作务必要快，拨打寿丰乡农会物流中心订购。记者林杰寿丰乡采访报道。